打呼不是睡得香，是身体在求救哦。有个大小事让我来解释。大家好，我是查克医师。轻微症状侧睡或是使用点药物可能会有效，像是鼻喷剂啊、抗组织胺。严重症状的人仍然要考虑手术的方式来解决问题。单纯打呼的病人，如果合并鼻塞的症状，可以考虑使用自费无线射频下鼻甲消融手术，或是自费下鼻甲旋转刀解决鼻塞的问题。属于微创的手术，可以在局部麻醉、不需要出院的状况下执行。若是轻度的呼吸中止症，除了微创鼻塞的治疗外，也可以考虑自费软腭以及舌根的微创无线射频治疗，可以在局部麻醉下完成，需要3到5次的疗程。至于中重度的患者，正压呼吸器才是目前最有效、最安全的治疗，属于自费项目，但是它非侵入性，不需要开刀，透过稳定的气流打开上呼吸道送入肺部，减少夜间缺氧以及白天嗜睡的风险。若是呼吸器没有办法适应佩戴，那可以考虑悬雍垂2咽成型手术，或是自费达文西机械手臂的舌根点击手术。自费不是多花钱，而是投资真正能改善健康的选择。不要让打呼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症默默伤害你的身体健康哦。